这个炒完之后呢，咱们放啥呢？放这个香料了。但是呢，香料要提前处理一下呢。这个要用白酒泡，咱们这个是150克啊的香料粉，秘制香料粉。咱们呢就要用150克的白酒把它泡一泡，泡湿。白酒里面有酒精，酒精可以分解掉香料后肉的苦涩味儿。红酒火锅底料充分融化了。对。现在能不能闻到它那个复合的香味儿？复合的香味儿就出来了。那这个时候就是咱们的秘制香料粉搞里头搅到啥时候呢？让酒味儿呢挥发。你看闻一下，还有酒味没？你看刚才往锅里倒的时候，是不是上皱的沫子，满锅都是？对。现在呢，你看基本上没有了。酒味这时候就挥发完了。酒味挥发完了之后呢，这个是豆腐干儿，炸好的豆腐干直接倒进去。对，拿油一炸的豆腐干，炒到啥时候啊？炒到冒泡，看状态啊，冒泡了没？冒泡了，温度上来了，香味是不是你能闻到了？对，闻到香味之后呢，就这个葱花那个葱花炒到啥程度呢？你看现在搅开之后，是不是满锅都是葱花？然后葱花还很鲜艳。对，让葱花里面的水分挥发，把葱花呢炒到发干透明的状态就可以了。这时候最怕啥？粘锅，一粘锅全完蛋。你知道这锅酱能做多少米线，多少份砂锅不？你看一下啊，一份米线放这么多，能做350到400份。看，常温保存。不用，上面有油封着呢。你看葱花发干了吧？干瘪了，发干了。这个时候调味料，辣椒、提色，还要给它增加焦香味儿。味精、鸡精、胡椒粉用来调味儿，提升鲜味儿。好，继续炒到这个时候的时候，再注意看啊，这个葱花没有了吧？看不到了，葱花看不到了。然后呢，再看看这个油，对，清亮了，对不对？没有水分，这时候就好了。对，这时候就好了。然后呢，再闻它的香味儿，再闻它的香味儿。对，浓郁了，这边也上色了。好了，关火，出锅，咱们把它压一压。咱们咋保存的啊？放不坏，咋保存呢？把它压一下，让油飘上来，油封住就坏不了了。你千万可不要把豆干呢放到上面，漏到上面，豆干漏到上面，过2天，哎呦，长毛了。